JKJ 徐州路二号田园会馆。伫台北，伊是一间真大间的宴客场地，上最阁会当开到120桌。真好，啊，今仔有人要请我。来，开刀，啊，第一刀出来啊。这个是拼盘嘛，哈、啊，这几色，一二三四五，五色，五色的拼盘，五福拼盘。对对。这菜头是了真脆，啊，这嘛是其中的小菜之一。因为小菜真多，所以大家就滚笑讲，啊，不如就是一碗白饭来，啊，配这小菜，白白，啊，就吃饱咯。啊，这是沙丁鱼干，沙丁鱼是愈大只愈无价值，甲人无相款。什么豆干炒肉丝也是算小菜哦。这个叫做虫草花椒锦绣中。虫草甘会是冬虫夏草呢？啊，那花椒回家，台湾人佫讲是鱼家。鱼家就是鱼标，鱼标就是鱼仔咧控制伊浮起来甲沉落去的器官。啊，内行的拢知影，花家是珍贵的物件。啊，这边叫做碧绿梅花采鲜贝，鲜贝就是干贝。啊，梅花应该是咧讲梅花肉吧。这家酒吧没谁家的，哎呦，他十二个人，十二个人分的哦。现在是13个人，所以他有分家，一定要再加一点。剩下的盘子还没上来。一家酒吧会当13个人分，当然是迄种爱上官粉的大尾啦。这边叫做翡翠极致橘海虾。台湾咧料理虾啊，愈来愈厉害，会使讲好看阁好食。一人一尾拄拄啊好，啊那是一口可以食三只，啊就变作是虾虾虾咯。排骨双拼啊！金都鲜果，哦，金都鲜果排骨双拼，这边叫做金都鲜果排双拼。今后的春卷真受着欢迎，一下就去外人念了了去啊！有花枝的，文化资产，历史建筑，国家呢，有花枝都放呢，好来制作，那也有UGC， 就是说由消费者。这叫做金牌蜜汁叉烧酥，那是搁有迄种食无饱、食烧酒。安尼，甲伊塞一仔入去巴肚，应该就饱嘟嘟啊吧。最后，甜汤甲着水果弄出来啊。其实会食这顿，因为私人的基金会咧讨论着台湾建筑文化。